我是柚子。现在各个城市都在不断发展，经济水平不断提高，而生活在城市里的人们生活节奏也在不断加快，生活压力与日俱增。不过中国有三个最适合养老的城市，不仅环境宜人，而且城市建设也很完善。本期探秘微见，柚子就来带大家了解一下中国最适合养老的三个城市。第一座城市就是昆明。昆明是云南省会，有着春城的美誉，不仅经济发达，而且旅游资源丰富。最重要的是昆明气候舒适，一年四季温暖如春，生活在昆明，人们的身心也能够得到放松和舒缓。而第二个城市则是成都。成都是四川省的省会，它虽然是一个繁荣的大城市，但却不像别的大城市那么繁忙。相反，成都人崇尚慢节奏的生活，经常会聚在一起品一品下午茶，享受闲暇的时光。而且成都的美食更是种类众多，让人流连忘返。而最后一个城市是福建的厦门。厦门是我国的经济特区，是东南沿海重要的港口城市，繁荣的经济往往会让人忽略厦门的美景。它也是一个风景旅游城市，有着浪漫的沿海风光，充满了文艺气息。这三个城市老了一定要去住，你想不想去呢？好了，本期的探秘微见到这里就要结束了，喜欢我们的朋友别忘了点击关注分享。